大家好啊，昨天给大家读了一段李锐啊，他曾经是高岗、陈云、毛泽东的秘书，担任过中央组织部常务副长和这个水电部或者是水利部的副部长之类的职务啊，也是一个党内少有的宪政派、民主派、开明派啊。他的女儿叫李南央啊，90年代初就去美国了。他现在也经常接受海外媒体的采访啊，他回忆他妈，他妈叫范元贞，回忆他妈的文章啊，他说啊，这个其实说我妈没爱过人是冤枉他的，在妈妈那次骂我跟别人乱搞时，他说乱搞就是他女儿谈了个恋爱，就是说他骂他女儿，这个范元贞很凶恶的一老太太啊。说她跟她男朋友乱搞，我就隐隐的有个想法，就是她这个李南央啊，作为她的亲闺女啊，她就觉得她妈有什么问题啊？莫非妈妈自己有过什么事儿？就是说她老是吧，猜别人有问题，实际上是自己啊，是吧？用老百姓的话说叫脏心烂肺，否则怎么能对自己的女儿想出那种事儿来呢？在那个年代啊，六七十年代。那男女关系是吧？那完全是一种禁欲主义。这个男女要是谈恋爱的时候，有时候拉个手，是吧？后来82年、83年严打，很多人什么事儿都没有，可能男女在一个房间里跳了2次舞就能给枪毙，或者是判重刑。所以中国的各种变态、扭曲、不正常，对吧？否则啊，怎么能对自己的女儿想出那种事儿来呢？不过，我从来没有真的认为妈妈会有什么作风问题，因为离婚后，妈妈从来再没有想过结婚，家里也没有来过什么独身的男人。这范元贞和李锐离婚了啊，其实他们俩可能离了不止一次，2次可能。事情真是巧得像小说啊，无巧不成书。妈妈和邓丽群的旧事儿，和邓丽群啊，共产党内号称叫左王，极左派、极端左派的领袖人物，曾经惦记上了总书记的职位，要把赵紫阳搞下来，他要当啊。后来就是李锐给邓小平写了封信，说邓丽群当年如何勾搭我老婆，如何人品有大问题。后来邓小平才没用邓丽群。我第一次听说啊，他第一次听说他妈和他妈的情夫邓丽群的事儿啊，竟然出自一个大街上买菜的老太太的嘴里。我在陕西时有一个好朋友，一年回京探亲，到北京探亲啊，在大街上排队买菜。没错，那会儿我们都买菜，有时候要是说知道下午或者什么时候来点好菜，有时候大人就打发我。就是打发孩子之类的，就得提前去排队。也有一些老头老太太都得排队，不然去晚了就没有了。那个年代物质极度的短缺啊，一年他回家探亲啊，在大街上排队买菜。那时但凡有什么好菜，就要排长队。排队等得无聊，人们就认识不认识的在一起扯闲天儿，也叫扯闲篇儿啊。就是搭咕，北京话叫搭咕，搭讪，是吧？就是哎，怎么着您啊？您也买菜呀？对方只要有回应，嗯，没错，啊，这俩人就聊上了啊，哈哈，这是我擅长的。我这个朋友啊，很健谈，跟人也是自来熟。对，北京有这么一种人叫自来熟，我就是这种典型。他看到前面的老太太像是一个老干部。就问您是老干部吧？听到人家说是，我这朋友就跟老太太搭上了茬儿，问那您认识不认识一个叫范元贞的，是吧？因为李锐的老婆范元贞也是延安时期的干部嘛，他也是延安的老干部。延安啊，那就是资格非常老的啊。延安这是一波，长征又是一波啊，抗日之后可能分好几波啊，解放战争又一波。是我朋友的妈妈，没想到那人说范元贞太知道了，延安四大美女之一嘛。
他和邓丽群的风流韵事在延安人人皆知啊。看来不管受了革命队伍多少年的教育，爱在背后议论人是中国人的通病，是吧？谁人背后不说人呢，是吧？谁人背后无人说，都是议论来议论去的哈。小道消息在中国呀，很多小道消息就是真的，是吧？谣言就是遥遥领先的预言。什么叫小道消息啊？它针对的是大道消息，官方消息，但是官方实际上没有消息，他不会告诉你很多真相，对吧？中国的媒体就是共产党他一家办的，他不像国外，对吧？革命老干部也未见得清高多少，这老干部这老太太啊，津津有味的与我这朋友到来全给说出来了。这种绯闻啊，大家都爱聊，是吧？这是人性。直到俩人排到了菜摊那儿为止，回到沟里啊，我这朋友沟里就是他们那个陕西那地方啊，我这朋友大呼二叫的对我说：“嘿，你妈当年可够风流的。”也当笑话听哈。你知道他和邓丽群有一腿吗？我觉得很羞愧，也很不耻于这么个革命老太太怎么在大街上与一个根本不相识的年轻人扯这种事儿。你看吧，他先怪罪人家老太太，他不怪他妈。你看人就是这样哈，要是自己人做的事儿，他总是容易原谅，或者是他无视啊。外人是吧，这老太太说，问题是他说的是不是真实的呢？他要是给你编造，是吧，你可以对他有意见，他没编造，那是你妈做的事儿，是丢人现眼的，是羞愧的，是令人不耻的。你看这李南央他在这儿还是体现了他，是吧？一般说大人对自己的孩子犯了错不管教，这叫护犊子，他也同样类似啊。然后说一定是神经不正常，他说人家不正常，说太不可信，没有细问，他怒了，他恼羞成怒了。我的朋友大概也觉出我的尴尬，就没再多说。这件事是多年后回到北京，我那位拿着一篮子一篮烂橘子去看我妈的朋友的母亲，他在美国的时候曾经委托他一个朋友，李南央的朋友的母亲叫郭静阿姨，让他去看他妈。他买在街上买的果篮，他不知道是被那个奸商给坑了，表面上一层 好水果，下边是烂的。我就卖过水果，但是我绝不给别人烂的。但是很多卖水果的人都是，尤其是逢年过节那果篮下边是刺的。当然有的时候也不赖他，是吧？这个东西你要揪根就不知道谁对谁错了。郭静阿姨向我证实的，1943年春延安搞抢救运动时，我爸作为特务嫌疑，这叫特嫌，你要是交代不清楚，有时候直接就给你活埋了，枪崩了你，枪毙了你，被关在保安处。这保安处应该叫边保，就是陕甘宁边区保安处，就是一个黑监狱。我妈妈也在被抢救之中，抢救啊，就是说啊，你是人民内部矛盾还是敌我矛盾啊，这个可大可小。邓丽群是政治研究室政研室啊，组织上派去抢救他的，结果没想到帮忙，结果没想到帮助，帮助来帮助去，就睡到一块儿了。一个可能是利用职权啊，然后见色起意，一个是利用自己的美色，然后想过关，也不想被整。这个当时很恐怖啊。我听说有一个叫王文斌的还是叫什么人，好像胡耀邦当总书记的时候，他是中央办公厅，好像还是国务院办公厅主任，据听说还把那个张玉凤给叉叉叉了，因为张玉凤想恢复他的待遇，结果他利用职权，后来给人家怎么怎么样了，也没给人办事儿。据说啊，这都是据说，然后张玉凤怒了，把他就告了，结果胡耀邦也怒了，说你小子怎么能这样干，
是吧？这个权色交易直接给 fire 掉了。再后来，妈妈最好的朋友，上海的一位阿姨也谈到我妈妈自己向她讲过这件事儿，哈哈，对，别人说不行，她自己说，她不觉得丢人啊。说那天我妈在邓丽群的办公窑洞里，就是办公室嘛，挖窑洞，陕北黄土高原，在办公窑洞里，俩人正睡在一起，邓的老婆来找邓，撞见了。我妈起身穿好衣服，说了声对不起就走了。还有一次，胡乔木白天去找邓丽群办事儿啊，胡乔木后来也是毛泽东秘书啊，去找邓丽群办事儿。邓从窑洞里出来，对胡说：“小范在这里，就是范元贞啊，李锐的老婆。”胡心领神会，什么也没说就走了。1944年6月。爸爸从保安处放出来后，就是从那个黑监狱啊。胡还劝过我爸，胡乔木劝过我爸说：“算了吧，你就叫他们俩好吧，就是说你老婆啊跟邓丽群睡了，你就别管了，让他们俩接着睡，接着好吧。”当时组织上怕他刚刚受了政治上的委屈。再加上家庭的变故，经受不了，一再嘱咐我妈，此事不能告诉我爸爸，还跟他说啊，你别跟他说，啊，等于给李锐戴了一顶结结实实的大绿帽子啊。但是我爸从保安处放出的当晚，我妈就对他说了，还跟他和盘托出了，告诉我爸说他和邓丽群是真诚的爱情，他从心里敬佩邓。崇拜他的学识和能力，我爸起身就出了窑洞，就不跟他在一块儿了。俩人很快离了婚，我爸此后大病一场，差点叫伤寒要了命。我爸事情闹大了，闹开了，影响越来越坏，组织上只好出面干预，把我妈下放到乔二沟乡去当乡文书。乔二沟是延安的一个乡，这个乔二沟公社，这个我的会计，我的一个老会计，这个姓什么呢？姓 H 啊，大家自己想啊，是姓何还是姓韩还是姓贺啊？H 姓的老会计，我的老会计就在乔二沟公社插队，他是北京崇文区一个中学到延安插队的。后来没两年，他就去了纺织厂上班了。一开始是喂猪，在农村喂猪。后来在延安的一个纺织厂，后来经人介绍认识了一个广东，湛江，当兵的，是个部队的连长还是指导员。然后一位 Z 先生啊，Z 先生，然后结婚。后来俩人那个军队又转业，然后回的广东。是这样，后来过了一些年，回的北京，然后跟我认识了，给我当会计，当了13年，是这么一个情况啊。刚才有人给我留言说侃爷说除了不认识黑人，说可能谁都认识，反正是你说一说乔二沟，我想起来了，因为我们这大姐吧，因为她比我大个10多岁，快20岁吧，现在2个孙子的奶奶了，她给我这个小买卖小公司当会计。他跟我说过原来的经历，乔二沟，她老公那支部队原来在湖南那个军，后来中苏关系紧张，调防到延安榆林这一带的，给他放到乔二沟去当乡文书啊，就是乡政府的办公室主任吧这一类的。邓丽群居然追到那里，冒充丈夫，说我是她老公啊，又与我妈同居了一个星期，又睡了一礼拜啊。我知道我妈和我爸离过婚，离过婚，后来又复婚，后来又离的，是我妈妈在文革中自己对我讲的，当然没有告诉我真正的原因，而变成了组织上怀疑我爸爸是特务。你看他够歪的，他妈哈，这范元贞就胡说八道，他说是特务才离婚，他也觉得他思想太右，俩人合不来才分手的。
后经他的朋友反复做工作，方才复婚。哎呀，这个上面说呀，这是自己一辈子最后悔的大错。我妈的这个弥天大谎，可不是我们那些小孩儿那个小把戏可以比的。复婚后，妈妈就调到爸爸所在的《解放日报》工作了。我觉得啊，真的是好马不吃回头草哈。你老婆都这样了，你还要她？当然，现在中国我知道离婚率非常高，离婚率非常高呢，有的人又复婚，为什么呀？他找了一圈，最后发现还不如自己原配那个。所以我常说的一句话叫什么呢？叫小姐贵，情人累，回家还是搂着自己老婆睡。另外还有一句话，就是常说的啊，中国人说啊，儿子是自己的好，或者儿女是自己的好，然后说老婆是别人的好，那纯粹是傻子，真的。好吧，就聊到这儿啊，这件事儿就不展开聊了，谢谢大家。